你要精熟各项系统、空气动力学以及其他相关的共同学科之类，你还要能够去教导你的学员如何去做，按照标准去操作这一架飞机。那么全部都是用以英文的方式来做沟通、做教学。同样在一起受训的，除了我们外籍学员以外，还有班上的一些美军，然后他们本身是经过许多丰富的实战经验，所以一方面了解他们背景之后，然后整个让自己感觉压力非常的大。那么这个背章上面的意思呢 above excellence 就是好，还要再更好，登峰造极。那么它的新的名字守护者，那表示 H-64E 直升机加入我国防序列里面呢，那是会使我们的国防更为强大，那更能够有效守护我们台海人民的生命财产安全。记得小孩出生的那一天，然后太太用网络传了一张小孩出生的照片给我。那当下，因为我们有时差的关系，小孩是在晚上出生的。那么当天早上我刚好有飞行任务，那我记得当时正在吃早餐，那看到小孩的照片，我当下实在是那种感动没有办法形容。早餐也不吃，然后就很高兴的马上。接下来的飞行训练就提着装备就上场去了。那么非常的碰巧，那天飞的飞机机尾号码刚好是5488，非常的巧合。那天也非常的感动跟开心。